是吧？露露家的皮带，露露家的童话，露露家的红领巾，露露家的新年歌，哦，好好看啊，可帅了。这个麦序不错啊，欢迎余额不足，油腻啊，新年歌。谢谢小木木啊，么么哒。好，来到宝贝记得过来刷花打卡点星星哦。谢谢 YQ 姐，不是两个号就两个人是吧？好久没唱这歌了。嗯，这一首好久没唱了，之前 YY 唱烂了都没敢唱。谢谢小木木，谢谢姐少。你也不知道为什么有人跟你一样，好可爱呀、啊，宝宝。One two three four， One two three go。爱绵绵，恨绵绵，决定忘记你，永远终于明白一句话，应该学会去放下，放下我便牵挂，放下曾经一刹那，心再痛，泪再滴，你也不是我的亲。相比关了电脑和手机，从来不会去挽留。分开后我再回头，算了苦辣爱情中忘记你给的温柔。分开后心已死，早已看破这情史，这份感情已到死，不会再是我妻子。曾经你在我心上，如今我想把你忘。我该如何去流浪，如何忘记你模样？既然没有再继续，我还怎么去回忆？祝你别情和夜，忘记你我的过去。一首歌加爱河，你我之间一线隔，这是你给的选择，人总要为自己活。是我入戏太深，结局却一个人原地傻傻的等。是没有红马的，只有紫频道才有的。嗯，该是弹个黄吧，哥姐。这没有红马的，紫频道才有红马的。对，我是广州天河区的。嗯。One two three go。当我踏踏实实走这每一步，谁也挡不住我以后要走的路。不管多远，我一直在坚持。我相信经历太多，没有我的故事。眼睛。如果累了，闭眼睛停留。So I can fly， 谁可以给我期待？如果离开我，将不会再。粉红色长发迷人的嘴唇，浅蓝色眼影迷离的眼神。现实的你和他路边拥吻，看街道上的落英缤纷。是我入戏太深，结局却一个人原地傻傻的等。刚那首歌名叫做《入戏太深》，牙缝能卡一条面条啊！真是。
你别老这么黑我，你知道吗？对啊，就每一个人呢都不可能是完美的，你知道吧？像我这样的，其实我挺喜欢我牙齿的。为什么？你看牙齿这叫特色啊！你在直播间你能看得着吗？是不是？真是的。关键是你不觉得我的心态非常好吗？虽然我牙齿不好看，但是我还是笑得很开心，对不对？我从来不会在意这细节，你知道，我不会因为这牙齿不好看，我就这样笑，讨厌，我就不会这么直播，对不对？我也不会说拿个麦克风去挡着它，长什么样就长什么样，我也不会去，对啊，就像我也不会去整容一样，你知道吗？对啊，身体发肤受之父母嘛，是不是？欢迎皮蛋，有没有瘦肉粥啊？有没有宝宝改个马甲叫瘦肉粥的？自卖自夸，没有没有，不夸不夸。音乐台好像是一个台，你说的对对，所以我跟你们说，长得不好看没有关系，但是你要做一个好人，你知道吗？不可以做不好的事情。比如说一个人他长得很好看，但是他人不好的话，他也会变丑，你知道吧？